机场捷运站内饮水机贴出暂停服务告示，维修人员紧急更换滤芯，同时派员采样送验。因为日前有民众检举水质检验厂商的采样过程有瑕疵。五道滤芯全数更换后，现在全线各站至少都有一台饮水机恢复正常供水。不过从六号接获检举到八号停用，记录上十号才换完滤芯，内部员工不禁起疑，恐怕早就把问题水喝下肚，民众也难以忧心。脏的水喝进去的话，毕竟还是会生病嘛，所以说干净的水还是一定要求的嘛。厂商有没有落实？可能需要是由那个。就第三方来检测吧。水质部分要很注意，因为这边孩子真的很多，可能还要再加强一点。他就说有定期来换呢、啊。可是你定期换是多久了、啊？那个使用的次数太多了，所以我就不敢用。我都自己带。根据了解，季节接获的检举内容疑似指出厂商在取水送液的过程可能将水样调包，桃捷公司强调已经展开调查，要确认厂商是否有依法履约，并请环保局协助重新抽样，委托第三方单位进行检验。厂商确实违反饮用水相关管理条例，水质采验的部分必须由中央核准机关才能够进行取样，因此呢，我们马上进行了相关后续的补救措施。这可能是我们对法条认知上的不同，这个没有需要调包啊，需要什么资料我就提供资料给他们去做一个检验。被指控的厂商强调，就如调包问题会配合调查，而所幸目前也还没有民众饮用后出现身体不适的情况。至于新的检验报告，最快在三天内就会出炉。民视新闻陈明正、赖国斌新北桃园报道。更多精彩新闻，请下载 APP 订阅民视新闻网。